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经常有一些粉丝朋友会问我，为什么豪华车的维修费用会那么贵？是不是因为这个车价高，配件的价格贵，所以才导致这个维修费用贵？那今天呢，咱们刚好修了一辆奔驰的维亚诺，换一个压缩机，那就借这个车呢，给大家讲一讲，是不是单纯的因为这个配件的问题，才导致这个豪华车的维修费用高？先给朋友们看一下我换这个车的压缩机啊，都拆了些什么东西。大家可以看电子扇、水箱大框、冷凝器、前保险杠。大家可以忽略这个摆放的位置啊，因为今天晚上加班随便放。这里呢还有一个水箱。整个车辆的前部啊全部拆掉啊，因为不拆掉的话，这个压缩机啊你是拿不出来的。或者把这个发动机往上顶，但是那样呢也非常的费事。所以说啊，这个豪华车呀，其实它的维修费用贵，不是简单的因为配件贵啊。很多像这种纵置发动机的豪华车换一些压缩机啊、发电机啊是非常麻烦的啊。这个车呢还不算复杂，有些车呢甚至要把这个发动机给抬下来，就因为换一个很小的配件啊，就是因为它的发动机呢一般排量都比较大。发动机机舱呢位置有限啊，空间也有限，所以它的很多零部件呢安装的位置非常的紧凑。那我们不拆这个发动机，不拆这个前杠呢，这个东西你是没办法换下来的。所以说啊，即使这个压缩机的价格很便宜，但是最后呢，这个工时费也会很高。大家可以看，我拆了这个冷凝器，还有呢拆了这个水箱啊，水箱上面呢还有这个变速箱油的散热器，还有助力油的散热器啊，这些东西呢，如果拆掉以后啊，这个变速箱油呢、助力油肯定是要添加的。所以说这个豪华车呀，它不光是因为车价导致它的配件呢增值，配件贵，还有很大一部分原因啊，就是因为这个豪华车维修起来比较复杂，特别是这种德系的奔驰、宝马、奥迪啊，上面如果换很多电器类的东西啊，咱们都需要匹配射码，非常的费事。而且有些匹配射码呢必须用专用电脑，那这些电脑呢买起来就非常的贵，那到时候这个费用肯定要转移到这个客户身上。所以说这个豪华车啊，它还有很大部分原因维修费用贵呢，就是因为这个维修复杂。像咱们低端一点的，就拿这个大众车来说，20万块钱以下的，只要是4缸的大众，不管是带涡轮增压的还是普通的自然吸气，比如说换这个压缩机啊，可能呢只需要30分钟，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好拆啊。特别是一些日系车也是非常的好拆。但是呢，高端的日系车啊，这个东西呢也是不好换的，因为它的发动机呢排量也很大啊，跟这个车的发动机的机舱的空间呢大小都差不多。像这个雷克萨斯的2.5、3.0的排量啊，这种6缸的发动机呢，这好多东西换起来也是非常的费事。所以说豪华车它不光是因为配件的问题，还有这个维修的问题。给朋友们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拿大众车换压缩机和这个奔驰相比大众车只需要30分钟，可能这个100块钱工时费呢，这个修理工呢都觉得可以干划得来。但是这个车呢换一个压缩机可能需要6个小时、7个小时所以说你100块钱、200块钱、300块钱都没有修理工愿意干，因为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修理工也需要养家糊口。所以我以前的视频中给大家说，不建议朋友们去买这种二手的高端豪华车不单单是因为这个配件的问题，还有一些朋友在底下评论留言说其实买一辆二手的豪华车呢，如果是买这个拆车件或者是一些品牌件也是比较便宜的，其实维修费用并不高大家看了这个车就知道即使你买了很便宜的压缩机，那你自己肯定也是不会装的，那就需要修理工帮你装修理工装的话，因为很复杂，那它的工时费相对也会很高，所以说你的负担呢并不小。所以呢就建议朋友们这种高端的车咱们真的是量力而行，不管是新车呢还是二手车，因为它的维修费用高，不是简单的因为配件贵，还有很大一部分原因呢就是因为维修难、维修复杂。好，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转发、加评论，谢谢朋友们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